啊，诸位大德同修，大家啊，新年吉祥，阿弥陀佛。好，啊，今天大年初二啊，传统是回娘家啊，我们一听到回家啊，就要想着净土为归啊，这个归啊，就是去向啊，心里啊都不要啊，时时不忘啊，回归极乐世界啊，甚至于是啊，做任何一件事啊，都跟净土为归啊，是相应的。好，我们做哪一件事跟净土违规不相应，不就背道而驰了吗？那不就离极乐世界越来越远了？哦，所以这第十八愿说的，所有善根心心回向，愿生我国。哦，所作一切，一言一行啊。都要符合十善业哎，但是不求世间的果报，都是回向极乐世界，都是往生的资粮，哎，这个才净土为归了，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有没有说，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过年除外。给我放假几天？哦，大家要知道李炳南老师当时候有说了这个佛学讲座，大专佛学讲座啊，2个礼拜、3个礼拜，看一场电影就没了，退回去了。哎，请问这一段话跟我们有没有关系啊？一拉回来，那请问大家这几年过年这几天过年呢？战况如何？哦，这个心中要有佛法不然看到这么多好吃的东西呀。这个倒立就退掉了，这不行哎，何处是道场啊？处处是道场假如有这一天是道场，那一天不是道场，这个叫分别分别执着就生烦恼了，就生爱憎了平等，时时处处天天都是道场。用真心了，处处是道场。用妄心了，读无量寿经都是轮回业，念佛都是轮回业。口念弥陀，心善乱，喊破喉咙也枉然。念佛如是，读经亦如是。所以我们在一切境缘当中能提起真心保持正念很重要。比方说人家端巧克力来了起个念头，哎呀，我最爱吃巧克力，哦，那这个有贪爱在里面。你一看到巧克力，就想到巧入无声克力精进，六尘在说法所以看到巧克力就提醒自己要花开见佛，悟无声要
这个想起啊，姜味浓居士说的啊，这个持名念佛啊，暗合道妙，巧入无声啊，即是行深般若。啊，所以吃巧克力就提醒我们赶快做法身大师，因无所住而生其心。啊，这一句佛号可以享受这个境界哦。啊，念的时候啊，没有一个妄念进来了，这叫因无所住。啊，又能一生接一生呢，啊，叫而生其心。所以心中要有佛法啊，我们就能正念分明啊，就能在一切境缘大做梦中佛事啊，心见水月道场。所以大家这几天吃饭，不知道法会办得怎么样啊？啊，有没有味重开法相？哦，大家聊着聊着，全部都引回来。啊，佛法上面，啊，先以欲勾牵，啊，很自然，不带勉强，啊，哎，出发点都是真心关心每一位亲戚朋友，哎，真心关心啊，就是慈悲心了，啊，啊，我们今天啊，一开始要谈的。京剧啊，苦济诸穷苦啊！哦，你看，跟我们过年相不相关呢？啊，过年啊，我们上一节课跟大家提到了，哎，不能比财富啊，不要比财富，不要比地位啊，要比什么？比清净。比平等，比快乐，哦，这个没有忧虑牵挂啊，哎，比快乐啊，我相信每一个人都要快乐啊。那请问大家，大家有没有观察到自己亲戚朋友啊，一年不见，有没有比较快乐？哦，还是比较笑不出来了，哎，笑不出来啊，苦嘞，苦济诸穷苦啊，哎，在那里比钱呢，越比越穷啊，是吧？哦，人比人气死人啊，哦，所以。无有一法不是佛法啊！我们觉悟了，六尘在说法啊，尤其我们不忘老和尚的教诲啊，哇！你在很多情境当中都能提起他老人家的经教啊。你看，我们过年了，老和尚都会祝福我们。诸恶莫作，岁岁平安。你看过年呢，应激说法，大家都求啊，哎呀，岁岁平安，年年如意啊。哎，抓住这个机会点，提醒我们修因得果，平安如意是果啊，不修因哪来的果呢？哦，就像啊，我在马来西亚过年啊。哇，这个橘子啊，人家送来的很多啊。哦，可能这边的传统啊，客人来了啊，还不能送一颗，送两颗啊，双的，双双，对对呀，这个可能是比较吉利吧啊，送两颗。哇，那橘子的颜色橘呀，可能是吉的意思吧啊，
代表吉利呀、啊。哦，那老和尚这个法语就很有智慧了啊！大家都求平安吉利呀、啊，哎，要记得修因呢、啊。哦，以前一提到过年叫张灯结彩啊，说实在的。啊，我从小到大过年呢，也没张过灯，啊，真的没有张过灯的，贴过春联，没有张灯，呵呵，也没有结彩呀，啊，我们就住在大都市里面啊，这种年味啊，没有乡下浓。哦，后来我发现呢，马来西亚。啊，的华人呢，张灯结彩的很多啊，哦，他们很重视年节，啊，这同事们传过来的照片呢，他们一团聚呢，我算了一下，都差不多30多人了，啊，问问你几个兄弟姐妹啊？9个，哦呦喂，哦，然后这个。这么多家族的人团聚啊，这是中华民族的特色了啊，这叫家族凝聚力啊。这个凝聚来自什么呢？来自血缘啊，来自啊同一个祖先很团结呀、啊。哦、啊，而且呢。这个家庭家族的团结，对每一个人啊，内心啊，都有很强的安定力量啊。你们有没有遇过哪一个人，他的人生从来没有遇到逆境恶缘啊，一帆风顺顺到底？大家见过没有？哦，没有哦。哎，但是呢，他再难的考验呢，哎，他只要想到啊，父母、兄弟姐妹、整个家族都是他的后盾呢，他的心就安很多了。哦，所以俗话说，这个家是人的避风港。那。我们现在家族团圆呢，啊，看到这个情境要想到什么？我这一生要到极乐世界跟老和尚团圆哦，跟他老人家约好了啊，啊，大家看这些境界，哎，大团圆呢，哎，而且我们学了佛了，啊，这叫法眷属啊。哦，那法眷属不是血缘关系的，啊，是一同学道，一同护念正法，一同利益众生，啊，这个是法眷属啊，这是净此一报身，啊，同生极乐国。啊，横批叫一个都不能少。啊，哎，我们学《无量寿经》学什么？首先学阿弥陀佛的心。哦，哎，就是我们这一手记呀、啊。啊，哦，这个啊，必成正觉第七这一品嘛、啊，哎。一切皆成佛，这就是阿弥陀佛的心呢。啊，我们首先要心同阿弥陀佛相应啊，啊，愿同阿弥陀佛，解同阿弥陀佛，啊，这个解啊，我们不随顺自己的想法、看法、说法、做法，随顺自己的，不是搞轮回去了。我们已经搞了那么久了，无量劫了，不能再随顺烦恼习气了。随顺无量寿经的教诲。
随顺老和尚的教导的解同阿弥陀佛，哎，形同阿弥陀佛好，那无量寿经是阿弥陀佛了，所以我们年夜饭呢，聚会呢，就是转无量寿经，要为众开法藏。哦，改天我们有机会啊，坐在一起，我们一起探讨。哎，讲任何话题呀，都可以拉回来无量寿经，对，拉回来佛法。哇，那练成这样的功夫了，那随时为众开法藏了，广施功德宝了，完了，看到，哎，人家带小孩来拜年了，哎呀，你这小孩很可爱呀，哎呀，要好好教啊，哦，投到你们家了，姻缘难得啊，好好培养，以后成为社会的栋梁。你看，都把他拉回来，哎，你不要只有，哎呦，好可爱哦，玩一下，这个就没有佛法。哎，哦，都拉回来，无量寿经，拉回来老和尚的教诲，好，哎，看他，哎，您在哪里服务啊？是吧？哎，这都关心啊！哎，最近在哪里高就啊？你看，我们一聚会谈的话题，哎，这些都会谈到吧？马上拉回来了。这个儒家讲大学之道啊，各行各业都可以行大学之道。佛家讲各行各业都可以行菩萨道，哎，可以积功累德啊，哎，不行菩萨道啊，那有可能呢，就造轮回业了，遣词啊要含蓄一点，委婉一点，不能太直了啊，不行菩萨道了，就搞轮回去了。这种语气呀，太强烈了，可能会搞轮回业了，哎，现在的人很敏感哦，你的言语不够柔和啊，马上他不舒服的感觉一上来，接下来他直接把你的话屏蔽掉了，或者是用微信呢，直接把你拉黑掉了。你简直用句太强烈了，就不妥当了。柔和直直啊，摄身德那真的，大家要多锻炼哦。哎，人家讲任何话题，你都可以把它引回来，谈传统文化，谈佛法，你们假如觉得很困难哦，我这个人喜欢挑战困难，哦，你们把情境给我写一下哎，这样实在没有办法拉回来，好，我来试试看哦，你真的是。出于一心利益他，都会有方法。所谓慈悲为本呢，方便为门呢。儒家也说“事有百折不挠之真心”，方有万变不穷之妙用啊。现在这个时代
人不闻圣教，他很苦啊，他很匮乏，匮乏就是穷啊，内心匮乏，缺爱，这个都是穷啊，都是苦啊。啊，他真的遇到真心为他好的人，他的善根很可能呢，就会调动出来了。啊，我记得是20年前，啊，我到海口，啊，刚好呢，为警察讲一堂课，那个警察啊，他们是已经干了好多年警察了，啊，然后回来培训呢。哎，结果这么巧啊，就派我去给他们培训了。结果我先到了，啊，我站在讲台上啊，等他们进来，结果一进来啊，哇，那当警察，假如像我长这个样子啊，我看没有贼怕我，啊，进来的彪头大汉。我都很强壮，走进来了，看到我站在上面，这么晚了还上什么课啊？哇！走进来，看着我的眼神不是太友善，啊，甚至于坐下来了，基本上男众居多啊，女警有，不是太多啊，坐在前面呢。有的腿就翘起来了，哦，然后呢，有的手就那，看你这个小朋友说什么？我那时候才30岁而已啊，哦，哦，这个突然想到这个《楞严经》有说了，若能转物，则同如来啊。好，这句话告诉我们修行的重点。重点在哪？要能转境界，不能被境界转。哎，其实啊，你只要不被境界转，境界就被你转了。哎，你要不被境界转，你要定得住啊。你定不住了，啊，那他的情绪就影响我们的情绪了。那就互相闹情绪了，那就不欢而散了。哦，所以啊，我这几天呢，刚好有一些佛友哇，他们一来都是十几个人，整个家庭来拜年。啊，老中青呢，还有四代的，啊，曾孙来了，四代人，啊，哇，这个团体凝聚力啊，这个家族凝聚力啊，这个马来西亚真不简单，哎，你稍微看一看，这个夫妻之间的表情动作，还是这个。母子之间，你可能就看出一点端详出来，啊，你这样就能应激说法，哦，给他们一些提醒，那比方，看这个儿子的表情啊，感觉到这个当妈的人可能有控制欲比较强，讲到了。要能转境界，不要被境界转。我就说这个孩子是他人生的主人呢，妈妈只是配角而已啊，就好像他开车了，车是方向盘在他手上啊，
你在旁边啊，你只能告诉他开慢点啊，是吧？啊，你讲了，他没听，那你也不能发脾气强求啊。哦，哎，你是圆，你是配角，你是圆，尽了力就好了。啊，不能闹情绪。啊，你总不能去踩他的油门吧？哦，那这个车就很危险了。哦，哦，谈到不能被境界转了。说只要我们没有被境界转了，那就没有坏事的。事事是好事的。哦，比方说，你儿子对你，你就讲了一句话，对你发了一顿脾气，啊，你说，哎，我就讲这也没什么啊，怎么发那么大脾气呢？哦，莫名其妙，哎，你就被他转了，你也开始起情绪了。哦，哎，假如你没有被转，哇！我这句话可能是导火线啊，可能他情绪积了很久了，哎呀，我对他关心不够，他积了那么久了，我都没注意到，啊，你看，没有对外着相生烦恼，哎，往内反省自己了，啊，哎，儿子发完脾气了，啊，你还是倒一杯。他喜欢喝的啊，cappuccino 是吧？哦，还是喜欢喝的大红袍啊？哎，端到他面前去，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哎，他发完脾气也冷静下来，他也不好意思了。哦，可能半个小时之后啊，他就去跟你说了：“妈，对不起了，刚刚不应该对你发脾气的。”哇，你看，你没有被转了，你自己在这个境界提升了。你看，你被凶了一顿呢，还能替人想，你不是在这个境界修行吗？提升吗？哎，你的孩子的善根也被你吊起来了。一次、两次、三次啊，你的孩子就很佩服你的修养。哎，我们聊的这些是生活情境啊。哪有一法不是佛法？随缘妙用啊，菩萨四德啊！啊，今天啊，有个同修，他说我们家五个人呢、啊，谁也不服谁呀、啊！哦。啊，我说了，我说谁也不服谁呀、啊，你就别急着管别人啦，先管自己啦。哦，这个下联居老居士说了，啊、哦、啊、哦，他的一段法语啊，啊、哦、非常精彩啊、哦，诸位同学啊，这个。自警录啊，短短的开示啊，啊，我个人感觉啊，你菩提道上所有境界呀，里面都有法药可以解决。哦，这个圆人说法，无法不圆呢。问题是。他每一句啊，你得真用上啊！哇，那用上了，受用不得了了。啊啊，比方说我们常常举的，需打破自欺一关。哎，人不自欺的，每一天日日之非啊，日日改过啊，每天进步了。啊，就像我们过年。哎，我们不忘老和尚的教诲了。老和尚送给我们
一元复始，万象更新。这个复是什么？回复啊，恢复啊，恢复自信。哦，哎，新的一年来了，我做每件事，为了恢复我的性德，三皈依嘛，皈依觉正境啊，在哪里回归？在我的每个念头，深深的唤醒自己啊，是不是回归啊？啊，洪明正章自性啊，念念不离本尊阿弥陀佛啊！哎，我的一言一行啊，都用真诚慈悲，哎，常住真心啊，我再回归了。哎，好的开始是成功的一半呢、哦。今天是龙年第二天呢、啊，啊，不知道大家战果如何啊？哦，哦，哎，有没有法喜充满？啊，有没有关关难过关关过？啊，有没有飞龙在天的感觉？哦，当然飞龙在天是九五。九五飞龙在天，哦，还要先慢慢沉潜积累啊！啊，不过我们也积累了很多年了啊，赶快要飞起来了哦，时间不等人了啊！我们要飞龙在天，才能为人演说了，正己化人了。哎，一元复始。一言一行，都是为了回归真心。啊，你一直在用真心讲话做事，都在回归了。哦，万象更新。哎，我们呢，要大变活人了。哦，哎，诸位忍者啊，你们见到。啊，好好一段时间没见到的亲戚朋友，啊，有没有哪一个亲戚朋友说：“哎呀，你变了。”啊，啊，当然不是变老了，哦，哎，是，哎呦，你气质变了，哎，心变了，气质就变了。啊，我们修行人每一年跟亲戚朋友见面的时候，从来没有人说你变了。哦，那我们得检讨检讨了。好、哦，啊，修行呢，越变越柔软呐、啊，啊，越变越慈悲呀、啊。哦，那个磁场就让人家很舒服啊。哦，所以这个万象更新。哇，你看老和尚开解了一元复始，就是明明德啊，恢复明德啊，万象更新呢，就是清明，就是心明，就是要利益他人啊。当然，你要利益他人，要用自己的明明德去清明。啊，你正己了，才能化他嘛。啊，假如我们做的不好了，这个明明德都没有透出来了，都是习气透出来了，那不可能清明了。啊，你哪怕是提醒别人了的问题啊，他会给你怼回来了。你不要五十步笑我百步了。好。哦，所以你看，老和尚这些经教，知所先后，要先正己，啊，你看老和尚说，为人演说，
演在前面的，说在后面。哦，所以我这个跟这个同学说了，你要管别人呢，你要问问自己有没有本钱管别人，是吧？什么事你要去做，你要有本钱呢，你没有本钱，你怎么做？哦，我们来看下联了。他这一段法语怎么来的？看到呢，这个一般学佛的人一提到六祖坛经，只是念那一句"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啊，其实啊还有好多重点呢，都是修行的关键。结果大家都变成只念这一句口头禅了。哦，当然这一句也很重要了哈。啊，哎，当我们要起情绪的时候，就告诉自己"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哦，别跟自己过不去啦。哦，那夏老说了，潮汐云，啊，六祖大师说了，常见自己过，与道即相当。一个人常常会有烦恼啊，一定是见人家过，不是见自己过。所以常见自己过，与道即相当。啊，佛法是内学啊，要内观。若又云，若真修道人，不见世间过。哦，那这一句话我们换另外一个角度：若见他人过，不是修道人，没有在道中啊。又闻邪来烦恼至啊，你念头一偏邪了，烦恼就排山倒海来了，正来烦恼除。啊，妄想千般皆不管，一生佛号要分明。看，正来烦恼出来。啊，正念现前，邪念自然污染不上。这个祖师说的"除却阿弥总不知"，除了这句阿弥陀佛，寥寥分明。其他的不要去乱攀援乱管了。啊，又云改过毕生智慧，改过毕生智慧啊！假如我们觉得去年好像智慧没有太大的增长，遇到境界还是稀里糊涂的，那新的一年开始了啊！要有自我期许哦。哦，我给我们福州的同仁呢，提了今年这一年的修学重点啊，因为以前呢在庐江每一年我都有提出来现在。虽然年纪变大了啊，要豪情不减当年，所以现在又提出来啊，我们今年是什么年呢？叫自知去习的一年，要有自知之明啊。佛是觉的意思啊，你不能在每一个境界当中，事情都经过了，哎，问题出在哪？我也不知道啊。哎，你知不知道你的念头错在哪？我不知道啊，那就不自知了。甚至于几年前的事情还在心头里面纠结，都是不自知。哎，人呢，没有把过去的事情好好消化消化会卡住呢，会成为心结呢。
啊，我们看看自己有没有心结呀、啊？很简单，怎么测试呢？你只要去念半个小时的佛，啊，念着念着冒出来那些东西，只要是过去的，就是你还没放下，不然为什么它一直往上冒啊？哎，修行路上啊，没人给我们发考卷呢、啊，我们要自己给自己发考卷，检查检查，学得怎么样啊？啊，自己勘验自己啊！啊，我看到一个同仁啊，啊，我感觉从事教学工作很好啊，真的太有福报了首先呢，自己很受用，你教学者啊。哎，你会不知不觉你都在关心你教学的对象啊，你带的学子啊，人数不多啊，实在讲，时间都不够用啊，都有点愧对同学们呢、啊。那时间都不够用了，那你就是拿来看。啊，哪个同学现在有什么境界了？你得及时护念呢、啊，7个及时啊，那个十滴钱错过了，就很不一样你及时关心了，他非常安慰感动，他刚好在那里快扛不住了，突然接到承德的电话，哇，他首先是流眼泪，是吧？哦，假如他已经流到泪都快干了，你才打电话去，你看一不一样？啊，他可能哀莫大于心死了。啊，他正在流泪的时候，这啊，法师都不管我了。哦，是阿弥陀佛。哦，所以这个7个及时，大家不能学死板了啊。不能说只有7条，七是圆满的意思啊。哦，老和尚说啊，这个《阿弥陀经》落一日、落2日，乃至落7日啊。那前面1到6都是数字啊，是真的。哇，好多啊，古代还有现代的，一发愿哪怕并没有说马上没命的状况啊。但是毕竟是癌症嘛，哎，他呢下决心了，我不治了，求生净土了，哎，都不会超过7天。我这些年呢，听了好几个例子了，啊，后来我就有一个体会了，为什么都是几天就走？因为阿弥陀佛不忍心我们受苦啊，哎，那病苦痛起来很要命的啊。你真心了，起感应了，阿弥陀佛不忍心你多受1秒钟的苦。你真的感应到家了，他就把你接走了。他老人家普济诸穷苦啊。啊，他老人家是。无量寿佛甘露王啊，甘露啊，那是很及时的，不会拖延的。便就今朝成佛去，乐邦化主已行此啊。我们今天往生了，阿弥陀佛，第一句话，傻孩子，你怎么现在才回来啊？啊，不忍心我们多受一天轮回苦这个我们呢，自己要能体会得到啊。刚刚
跟大家提到啊，这个改过必生智慧，可是问题是要知道过在哪里。所以首先要知过，才能改。所以要自知。这个同仁呢，我一观察刚刚跟大家提到，真的很感谢有教学的机缘，不知不觉把这个我执慢慢放淡了。就比较能够敏锐的观察到别人的状况，以前自我中心了，那更感觉不到别人，现在慢慢放淡了，有时候一看，他这个表情，有事哦，这个就可以及时关怀了，你一看那个表情。魂不守舍，最近境界很大了，稍微了解一下，果然如此赶快了，不然那魂不守舍会出大事情，我就刚好，有个同仁他也都有上来听我讲课了，他一般都会开镜头，所以开镜头有好处。我刚好看发现你不对劲了，我才能及时出手啊，该出手时就出手啊。结果我一看，哎呦，那个表情有点恍惚了，我就让他过来一下庐江的同仁。人魂不守舍是会出事的。他来了之后跟我讲前几天他在出车祸啊。后来说人家算他今年会有劫呀。他说过了今年就好了。我说你得过了，怎么还没过呢？他挺怕我的，所以把他找来了。他每天。他不会是稀里糊涂的，不敢稀里糊涂的，每天叫他坐在摄影棚。不要陪他散步他走着走，他说这个老师因为他们叫我叫老师叫习惯了老师这个我。想一想我这几年有点没有尽到我家庭的责任。我说什么有点，很没有尽到家庭的责任。你怎么对自己都这么下手，都这么轻啊？你看，相由言为心生啊。你一句话里面就把你的心里的状况就透出来了。我们自己太粗了，你心敏锐一点，你在哪里自知啊？我讲的每一句话，我可以自知，那就是我心的反应。心在何处啊？我的心在哪？心在作用。我的每个动作就是我心在起作用的，一拉窗帘，把窗帘给扯断了，代表什么？太粗鲁了。或者呢，端个东西，不小心都水都溢出来了，就是心不安定。所以在哪里自知？Anytime, anywhere。都要自知，甚至于把以前经历过的事情档案整理清楚都要把它归档了，不能乱七八糟的，常常在那里打烦恼都归档好了，变成什么？
归神人生宝贵的阅历、见识。啊，过去不好的事都要转烦恼为菩提，都要让自己经一事长一智啊。结果这个同仁呢，我就观察他跟人相处吧，我感觉心不是很敞开啊。后来有机会跟他深聊了。哎，你要跟人聊啊，要有耐性，多倾听啊，因为啊，人不习惯讲内心话了，你要让他有一个过渡啊。他跟你慢慢聊啊聊啊，他的心越安定的时候，他内心深处的东西他就很愿意讲出来啊。这个不能用逼的哦。哎，什么都要自然，水到渠成，啊，你跟他聊聊聊，他感受到你一心为他好了，啊，我一开始跟他说，哎，你好像跟人不容易深交，他说，哎，我跟谁也都不错啊，他还不一定马上能认同，哎，聊着聊着聊着，哎，他说了。我小学6年级，10几年前啦、啊，我有一个最要好的朋友，啊，用现在啊这个佛法讲本土化、现代化啊，用现代的词叫闺蜜啊，有一个闺蜜啊，两个人呢，等于是这个形影不离。最后发生了一件事啊，就分开了，没有再见面了。我有受伤的感觉。啊，那请问这个伤好了吗？哎，一个人伤没有好啊，他怎么跟人家敞开心呢？是吧？可是你看，这10几年前的时候，你没有转烦恼为菩提，他随时还在影响自己的心，影响自己的身心状态，影响自己的人际交往，前事不忘，后事之师啊！啊，我现在观察呢。能够经一事长一智的人不多，超过一半的人经一事长一怕。为什么？落了印象，事情还没来，相似的状况要来的时候，他就开始紧张了，甚至他会逃避。我既然受伤了，我选择不要再受伤，他就开始逃避了。哦，那天跟一个同修聊，哎呀，每一次要过年，我就开始紧张了，啊，要见我婆婆，那这是经一事长一怕嘛，哦，因为他脑海里一想起来就是婆婆那种言语，好，那种逼他的咄咄逼人的言语，他落在印象了。常常都想，一想就怕，哎，要回婆婆家了，心脏砰砰砰砰，这个时候要自知啊，赶快阿弥陀佛啊，不能让心脏继续砰砰了，啊，赶快普贤，贤共尊修普贤大师之德要用上了。普贤。礼敬诸佛啊，怎么礼敬？你心里面不能存有对他的看法、成见，不能落这些不好的印象，不然你就礼敬不了。都要放下，用阿弥陀佛把这些东西洗掉。还要什么？称赞如来。
啊，一见到婆婆啊，婆婆以前的好付出，你要讲啊，这样关系就慢慢就转了。学佛就是转境，不能被境转。什么时候是道场啊？你见每个人就是道场啊，要转境，不要被境转了。哦，那这个同仁，你不放下你那时候的受伤，那你人际关系可能心都打不开。啊，其实啊，我们经历过事之后啊，都觉得是自己受伤了，这也在提醒我们什么？我们比较关注自己，要在这些地方看到。哦，那一天啊，不，今天啊，跟一个啊，他应该大我几岁吧？我觉得他很有慧根呢，他还没学佛。哎，我今天跟他聊什么？哎，他都能接受。这个是过去生就有学佛了，要遇到缘。哦，哎，他也在发表他对人生的体悟啊。他说我都是人，人，而且呀，人呐，是有限度的啊，我忍不住了，好，那我就要找他来了。啊，这个事是你做还是我做啊？哦哦，他就叙述了一下，哦，后来我就跟他说了，我说啊，你还有一个我在忍呐、啊，你有没有看到你的我啊？那才是你烦恼的根源。哇，他居然接受了，很高兴说，哎，对，哇，众生善根，不可思议啊，啊，出生众善根呐、啊。啊，普济诸穷苦啊！你要出生种善根呢、啊。谈话当中，哦，你发现他很可贵的地方，你要赞叹他，让他那个善根可以增长。所以我们要了解。当你觉得受伤的时候，有可能对方也受伤，是吧？你看这个朋友跟他离了，没有再见面了。哎，作用力跟反作用力啊，大家学过物理学没有？当你觉得受伤的时候，可能对方也有受伤。啊，我见过不少夫妻哦。啊，你单独跟先生谈话，听下来，太太不是人。啊，你跟太太一谈话呢，谈下来结果先生不是人。啊，到底真相是怎么样？啊，其实呢，两个都是人。重点在哪？重点在呢，我们一看对方的错了。缺点了，你就一直放大了。哎，人要看到自己的状态呀、啊，看到自己执着点一起来啊，整个人状态就越偏越大了，一直成病了、啊，不能出现执着点了、啊。我们要在这些地方看到自己的心念。你只想着你受伤，你有没有想着对方受伤呢？我们都学佛那么多年了，要清楚一个真相啊。轮回从哪里来的？从我执来的。这个道理谁都知道啊，请问谁用上了？真清楚明白了，在哪时候放下我执啊？Anytime, anywhere 啊，在这些经典里面呢、啊，
那当然，承德刚刚举的一个巴掌拍不响可能彼此都有错，都有受伤，但也有可能是什么情况？真是来讨债的你们有没有见过啊？比方说这个夫妻太太人挺好的。哎，真的亲戚朋友都觉得他挺好，可是那个先生呢？哇，百般折磨他，你们有遇过吗？那这个呢，也有这种缘，纯粹来讨债的。可是问题是，也是因果啊，不然他不去给别人讨，为什么给我讨啊？所以礼德心安今天有个同学问了一个问题他说睡不着觉怎么办？我说睡不着觉是结果啊，原因在哪里？你要把原因找到才能化解嘛。然后从身心灵三方面我今天跟他们交流交流完之后那个主要发问的人，我说今天录音你们回去参考我说把这个录音可不可以给其他的人听呢？他说没问题我说谢谢你的法供。因为一般谈话，他们会问问题，有可能他们的问题其他的个人家庭也而且一般谈话我都会先问，录音一下好吗？因为有时候一讲话呢，讯息量太多，诸位仁者。你们有没有觉得今天我信息量也挺多的？今天这个楞严经无量寿经，京剧也不少信息量太大了，录下来可能我们听一次记得30%-40%是吧？再听第二次到50%-60%了听个10次哦。其实讲学的人没有一句话是没有意义的。他每一句话，他有他的考量、出发点，甚至于有一些话还要承先启后，是吧？还要把这一段跟那一段，用这一句话串起来。都有考量的，所以为什么老和尚说你要学讲经说法，这没法教为什么没法教？真的给你教了，把你的雾门堵住了，告诉你来讲经说法，记得五大点，你就死记这五大点，死的，你只要用死记。你就活用不出来，所以老和尚那句没有办法教你可不要听了之后说，老和尚这么吝啬不教，你看还有那个跟老和尚比我早他儿子跟老和尚比我早他那个妈妈有一天四下无人遇到我了，把我找过来，还躲到角落去。老和尚有没有多教你什么？这个疑心不能怀疑阿弥陀佛不能怀疑老和尚重点在哪？重点在我们感受不到父母的心，感受不到老和尚的心，这是重点。感受得到绝对不会说这句话的。
不会问这个问题的。感受到了，就觉得老和尚每一次讲经嘛，和盘托出。哇，你静下心来都可以感觉呢，老和尚那个恨不得一身的功力啊，像那个金庸小说，当当当，灌给你啊。啊，用通俗的话，真是把心都挖出来给我们啊。体会到了，你听他老人家每句话，你都会很珍惜，因为你不愿意糟蹋老和尚的真心啊。啊，如瓶得宝你听完了都会欢喜幸受啊，要改往修来啊。喜心一祥啊，自然感降，所愿则得啊。这《无量寿经》这些话都真实不虚啊。哦，所以没法教啊，是慈悲啊，是怕堵住我们的雾门啊。很多东西呀，是要靠自己领悟的，不是外面来的。从门入者，不是家珍呐。从外面来的不是宝贝呀。哦，那老和尚说了，你要长期去跟随。啊，你就知道老师的思想。理念体系，他是怎么活学活用佛法的？你长期跟随，哇，他怎么，对待怎样的人，商人他怎么讲？对待孩子他怎么讲？对待有家庭的人怎么讲？对老人怎么讲？活的，刚好，这个。有几个小朋友来陪我过年，结果呢，他们变成接待组的了，人家来拜年，哇，幸好有他们呢，而且这个小朋友接待，所有客人都很欢喜，而且这些小朋友都笑容满面都是一天笑超过200次的。因为他们的母亲呢，是做胎教，我跟他们相处了快2个月了，1年半前相处了1个月，最近又要相处1个月，我没见过他们起过任何情绪，哎呀，有舍有得啊，哎，人生孰轻孰重啊？要会判断的，要舍得啊，而且有舍有得啊。孩子一生的健康是钱，身心的健康是钱换不到的。孩子身心的健康啊，他可以用一辈子啊。从现在的学习啊，到以后走入家庭啊，事业。他都要扛责任，他身体好啊，心理健康啊，这都是钱买不到的了。而且感悟什么？命里有时终须有，该是他们家的福报。先生一个人赚是缘，你们家有那个福报啊，一个人赚跟2个人赚是一样的。他只是要有缘而已嘛，有缘呢，过去今生这个法布施的因就现果相了吗？哎，反而辞他的这个孩子母亲辞掉以后，虽然一开始比较拮据，哎，慢慢就也越来越宽松了，经济状况也挺好的了。哦，那
他们证明了，啊，我就更有底气了。啊，因为我以前都是 for example 我的姐姐哈，哦，大家又说，哎呀，那少数啊，他不一定相信，你看辞掉工作的母亲啊，他都印证这一点了，啊，哦，那这个孩子来做接待了。倒完茶，送上这个吉利啊，橘子，哦，还有这个巧克力呀、啊，甜点。他们服务完了之后，坐在旁边听啊，听啊，听啊，后来客人走了啊，我跟他们吃饭，我就问了。哎，我们已经接待3波人了你们有没有什么感受啊？有一个孩子说了，这个法师啊，跟这3波人讲的内容不一样。哦，哎，有一些讲佛法多一点，有一些讲佛法少一点。哎，他在观察。啊，为什么讲佛法多一点？那是净宗学会的同修来。哦，但是呢，是佛法的词少了一点了。啊，每一句都是佛法啦，不然那个下错一个字转语，堕500世也复生了，是吗？这个话不能乱讲。啊，只是呢。啊，有一个家族来了，没有一个学佛只有这个同仁他学佛，他把他的家族都带来了，没有一个学佛的。哦，哎，但是啊，我们很欢喜，哎，结缘了，哎，不亲后学哟，那个没有学的。有时候那个善根呢，可能比我还高哦。他一接触道缘，哎，你看他的眼睛发亮了，哦，然后要走的时候呢，我相信我们还是会再见面的。我说一定一定，是吧？当然我会批评一下这个同仁，你都没有铺垫因缘啊。他们都挺有善根的呢，所以我们呢不能预设立场。哎呀，他们又没吃素，哎呀，他们很难接受了，都是自己的念头是障碍，境界没有问题，念头才是障碍，我们不够慈悲才是问题。你有慈悲心去关心他了，那个缘就出来了。现在哪一个人不需要佛法？哪一个家不需要佛法？他没有佛法，现在这个社会很不容易耶。现在人心有千千结，夸不夸张？不夸张。我请问大家，你一天会遇到几个境界？你遇到这些境界，心里都是畅快的吗？假如都还是不畅快的话，那你一天可以打几个结？我们不说别的，你就面对你最亲的人，你没有用佛法化开过去、现在的这些结，它只会越结越多呢。所以为什么一翻旧账啊，一拉就拉不完，那个结都绑在那里了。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哦。所以他越想不想解决问题？没有人不想解决问题，问题是他不懂得怎么解决。他没有遇到，
5000年老祖宗的智慧呀、啊！哎，哦，所以啊，我今天接待客人呢，还有上半场、下半场，啊，为什么呢？因为他们11点才到，11点多到了，啊，我讲讲讲讲到12点了，他们说法师啊，你先吃饭吧，哈、啊。啊，哎，听是冲啊，什么意思？他们还想听吗？哦，你们心里面不能又有一法，又有一法，就不是真心了。啊，你在那里讲，我再讲半个小时，就让他们离开了。你有一法了，你就不能随缘了。真心一法不立嘛。哎，其实当你的心在那里。我再讲20分钟，他们赶快走吧。你铁定不是真心在跟人家讲话了，要因无所住啊！你有那个念头，你就有住了，何生其心？啊，哎，听了啊，好啊，你不能再继续讲哦，继续讲变成他心里有负担了。看那个时钟。哎呀，法师还没吃饭，法师还没吃饭，他也专心不了了。哎，你都要看人家的表情啊，看他表情有挂碍的，你要恒顺众生。好，好，我先去用啊，然后留了一句话：有佛法就有办法啊，待会我回来啊，大家有啥问题啊，我们来探讨探讨。哎哎。下半场啊，他们就开始提问了。哦，啊，像刚刚提的那个问题了。啊，这个睡不着觉怎么办呢？啊，那这是果啊，有原因了。你要把原因找出来，有身体的原因，有心理的原因，还有灵方面的原因，因为有业力呀。你过去造的杀业太重了，过去今生呢，造的哎，那这个都可以化解呀，啊，那生的话，那我就不说了啊，这个一说就话又长，啊，我们还是回到《无量寿经》啊。啊，当然，这个是无量寿经，我们要试着把它用出来哈。哎，这个录音啊，我再发给大家听哈，大家做参考。嗯，那哦，这个好，我们这一品经啊，很有味道啊，必成正觉第七。啊，你看为众开法藏，啊，人家来拜年了，就是开法藏的时机点到了，啊，要广施功德宝，啊，哦，那刚刚啊跟大家提到啊，我们今年呢，啊，期许同仁是自知去喜的一年，查过去喜勿自欺呀。啊，这夏莲老的法语，持戒念佛看经教，查过去喜勿自欺。你不听经啊，读经啊，你没有办法建立正确的知见，没有办法用真理去思维，那你就是烦恼做主了，错误的想法看法困住自己了。哦，所以这个心要调好，理得心安。这个睡不着觉啊，一定烦心的事很多。你要用法啊来调伏这些妄心妄想烦恼。啊，那改过啊，我们看夏老从六祖坛经里面截出来
都在指导我们怎么自知，怎么去行。看，常见自己过往，就是自知去行了。与道即相当了。若真修道人不见世间过，就告诉我们，我们见人过啊，就是我们的习气要去掉啊。邪来烦恼至，要自知，我邪念起来了，妄念起来了。不怕念起，只怕觉迟。正来烦恼处，正念现前，邪念污染不上。你看，都是自知，都是当下去洗。哦，那这样改过必生智慧了。哎，今年我们就会过上月月不一样的日子了。哎，我感觉我每个月都有进步了。啊，大家记不记得我给大家算了一个数学题目啊？每天进步1%啊，0.01啊，好，那365天每天都进步0.01啊，这个就是每天进步1%，那就是1.01的365次方乘365次啊，得到的结果37.38，哇！那我们一定大变活人，因为今年是龙年，龙就是要变，哦，龙表变化。那我们自己变了，我们才能呢化人，正己了，才能化人。那假如每天退步1%呢？好，那是0.99。好，因为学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退多少？好，你一天退0.01哈。一年会退成怎么样？数字结果是0.03，会退到一点道气都没了。嗯，哦，所以不能退哦。哦，所以是之读坛经者，大抵本来无一物。啊，本来无物一计之口耳，就变口头禅而已了。啊，耍耍嘴皮了，惜福太可惜了。啊，这些重要的教诲都忘了。其实这一段大家感觉到夏老师的慈悲没有？他举的都是什么？都是实实在在的改过，一点谈玄都说妙都没有。太可惜啦！惜乎不于此等处着眼也啊！啊，那不从这里着眼呢，学的都是飘在空中的，落不到地上的，不接地气的。哦，所以这一句呀，若真修道人，不见世间过啊！你不能把时间又花在都是看别人了。真正修道人连剪指甲的时间都没有了，还去看别人说别人。哦，那有一个同修来了，啊，他说我们家5个人谁都不服谁呀。哦，我说啊，你先不要管人啦，先管自己啦。我说管人也要有管人的本钱呢。什么本钱？第一，他信任你吗？君子信而后见呢、
他不够信任你，你劝了，他还觉得你看他不顺眼。而信任怎么来的？信任是你做到让他佩服，那个信任不是要来了，我都为你想，你要信任我，那适得其反。什么东西是水到渠成？不是你去要求对方要来的啦。我们去给人家要的时候啊，就是妄心了，妄心怎么感人家的真心？这叫强求的心，要求的心。什么事要练水到渠成，不要强求，不要攀援呐。那他怎么佩服你？他做不到的，你做到了，他就佩服你。啊，我说你现在最重要的，让你家里的人觉得你啊，大变一个人了。啊，你一变了。你不用拉他们来，他们就来找我了。为什么？他说：“哇，我吗？这么大年纪了，啊，他说要改什么，都改不掉。哎，怎么遇到一个陈德法师啊？怎么变了？哦，你不用请他来，他自己来了。这叫铺垫姻缘啊。”哎，我们现在很容易怎么样？很容易呀，都是把事推给别人，哦，哎，把人抓来，法师啊，你看着办啊，看着办，不妥当啊！哎，你要觉悟，看看这些因缘的状态呀。哦，都喜欢那种特效药哦，来了，啊、哦，我们讲两句了，这个人就变了，哪有这种事啊？所以你看，我们要看自己的心念呢、啊，自知啊，我们很容易都把责任推出去了，都是外求，没有内求，啊，交给谁就万事 OK 了。都没自己的责任了，这些想法都不妥当。啊，我最近遇到一些同修，看到我，法师啊，你责任重大，哇，你看他的念头就是什么，责任都给你呀、啊。责任重大啊！哦，你们以后不要跟我讲这个话啊，我不理你了哦，都把责任推给我。哎，这叫自知啊！看到自己的念头没有？请问这个念头跟发菩提心一向专念相不相应啊？啊，这是你们说的，我没有强迫你啊、哦，我只是设问一下啊、哦。哎，这个心念跟发菩提心不相应吧？哎，我们要去极乐世界，这8个字不能虚于理也吧？我们对不起佛陀啊，跟陈东老母的表演。请问大家，陈东老母谁度的？佛度不了啊，因为他跟佛没有缘。哦，佛从这边来了，他头就转到那边去了。佛现神通，包在他的周围，他蹲下来哭。因为啊，这学生起疑惑了，佛陀啊。这个老人家跟我们住得这么近啊，你怎么不度他呢？
佛说他跟我无缘了。哎，学生的表情，眼睛有点疑惑，住那么近，怎么没有缘呢？哦，哎，你看当老师不简单哦，看看学生的眼睛，好吧，那我就做给你们看喽。啊，做完学生明白了哦，真的啊，佛有三不能啊，其中一个佛不能度无缘之人呢、啊。结果派谁去啊？派罗侯罗去了。啊，一去，哎，跟老人家缘很好，聊得很开心，哎，一聊，哎，最后就正果。哎，这个故事不能让佛陀、城东老母跟罗侯罗白表演吧？表演给谁看呢、啊？表演给我看呢、啊？告诉我们什么？没有缘度不了。哎，这一生呢、啊，有很多人是跟你有缘的，你怎么把这个责任都推给老和尚啊？推给别人啊，好，城东老母，你们觉得太远了。我再 for example 啊，非讲到你们，哦，好，我这样有点太强求啊，要放柔软一点啊。哦，哎，老和尚常常说的，香港河东爵士的夫人。这个何士礼将军的母亲，哎，他念阿弥陀佛，啊，他的子孙呢，通通信基督教，他也没有去强求姻缘，哦，后来啊，老人家有一天跟子孙说了，啊，我们亲人一场啊，我们。家庭里面是宗教自由，但毕竟呢，哎，我明天要走了，要去极乐世界了啊，哦！你们明天可不可以送送我？你看这个要求啊，合情合理啊，大家都很接受，都来了。啊，那老人家念阿弥陀佛了，大家跟着念了，不到一刻钟，没有，不到15分钟。自在往生的，后来全家都念佛了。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大家有没有听完之后，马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哎，我一定要像他这样表演呢、啊，这叫励志啊！我见超世智，你看这一品经第一句话。要有志啊，人自有志，如树自有根呐、啊，你才扎得稳啊，你才有力量啊。哦，他一家人都念佛了，还有记者采访，你看，影响了多少知道这件事的大众，渡了不少人哦，那都是跟他有缘的、啊。所以我们知道了，哎，这一生跟我有缘的人是我要度的，你有这个责任感，这就是菩提心了。啊，好像度众生都跟自己没关系，那这个菩提心就没有很好的发出来了。啊，我们不是去攀缘，但是要珍惜因缘。哇，你看这个老太太这个缘多殊胜呢、啊。他们家捐出来，现在是东莲觉院，是一个道场。啊，你看每个人来到这里，都会知道这老太太的表演了。啊，他还继续放光啊，佛光啊。
在护念跟他有缘的众生呢、啊。好，哦，所以。我们读到这一品经啊，也是很佩服阿弥陀佛，佩服，进而要效法，这个佩服才是真的，不是嘴皮上说说的，啊，这叫托彼依正，显我自心呐、啊。啊，我们借由认识阿弥陀佛，认识48愿，认识极乐世界，我们会触动善根。啊，这是阿弥陀佛以他依正庄严，在帮我们出生种善根。啥时候有出善根？你遇到事的时候，突然无量寿经的经文起来了。就是佛光照，我们善根起来。包含你在读经的时候，读着读着就读到那一句：“纵使生死诸苦中，如是愿心永不退。”哎，眼泪下来哎，读到“未度有情令得度，已度之者始成佛”，啊，你感受到阿弥陀佛的心了，你那个眼泪会很自然出来了。那叫显我自性啊，但是是阿弥陀佛这个助缘呢、啊，我们本来没有也出不来啊，本有的、啊，我们要这个自知，不只是知自己的过失，也要知自己的善根呐、啊，也要更明白自己有佛性呐、啊。自己的信心要不断增长啊！信为道源，功德母啊，长养一切诸善根啊。这个信心保持下去了，啊，你见人事物啊，很容易善根就起来。信心保持住了，你见什么好像都在跟你说法了，六尘会说法了。啊，你相信佛菩萨无处不在你要做善财童子，哇，那真的，你一切境缘，这佛菩萨来护念你了。啊，只有一个人是学生的，其他的都是老师的。佛法真的管用啊。哎，用出来了，你慢慢就很有法喜了，啊，慢慢你就觉得世味哪有法味浓啊？世间的东西啊，你不是刻意要去忍住了，不用，啊，你尝的法越多了，这世味不值一提了。事实上，你尝到法味啊，你就觉得世味是一种染污了。啊，那个四位可能都有副作用啊。哎，好，哦，那我们今天首先谈的呢，普济诸穷苦啊。老和尚讲解了，这是比喻迷惑、无知。就是穷，就是苦，啊，这个穷啊，并不是指没有财富。大家读到这里啊，再看看我们现在的社会，啊，我相信啊，大家这一两年呢，有没有听过，你附近谁饿死了？我看可能没有，所以你看这个穷。不是吃不上饭，也不是没有财富，
现人呢、啊，看是看得太表浅了，哦，不是没有钱财。佛法里头啊，不仅指这个，哪怕你遇到穷的人，你真要帮他，你给他一餐饭呢，解一食，他真正的穷是内心啊，贫穷，没有智慧啊。他不懂得修福啊，他不懂得什么都有因果啊，他每天还在怨天尤人，他就更穷啦。所以佛法指的是没有智慧穷，没有道德穷，没有善行啊穷啊。所以我们要过一年很富有的一年啊。我们这一年要越来越有智慧，越来越有道德，越来越欢喜行善，静则一念不生，动则万善相随。啊，刚好跟你有缘的善事，欢欢喜喜，尽心尽力去做，那我们就会过上啊！我在庐江有一年，跟同仁们。共同勉励啊！我们今年要过一年，过个无怨无悔的一年。哎，啊，岂能尽如人意，但求无愧我心呢？啊，这些啊，我们平常没想到。所以啊，最低限度啊，我们要晓得，没有智慧的人。没有方法了生死出三界，没有方法断烦恼，没有方法断妄想，在这个世间长劫之中，无依无靠，这是真正的穷苦。哇，你看老和尚这段法语啊，你纵使有几百亿。你没有的依靠，你半夜还得吃安眠药才睡得着觉，这都是真正的穷苦啊！都很可怜啊！哦，而且老和尚开解这一点呢，这是佛为什么要出现于世的最低标准呢？帮我们出六道轮回啊，不然问题没有解决了。啊，他是国王也没用啊，死了之后就轮回去了。他去做了天王也没用啊，那之后还是要掉下来啊，三善道观光旅游啊，还是穷啊，还是苦啊。三恶道是老家，当然穷苦喽。所以真正富有啊。懂得念佛啊，心有所安呐、啊。啊、哦，念着念着，啊，就像夏莲老知道念佛法门了，高兴3天呢。我终于可以出去了，我终于可以出去了。哦，后来把书房改成欢喜斋。啊，不知道你们改了没有？哦，当然了，不是向上改啊、哦，心上要欢喜了啊！如是妙法性听闻，因常念佛而欢喜呀、啊！啊、哦，不止自己欢喜哦，要普济诸穷苦啊！受持广度生死流，跟我有缘的，我尽力去把这个法门介绍给他们。啊，那佛说此人真善友，你这么做了，不止你欢喜，众生欢喜，诸佛菩萨欢喜。啊，众生得利益了，佛菩萨最欢喜。那老和尚说了，说实在的话，我们今天
是真正找到依靠。我们靠阿弥陀佛，我们靠无量寿经，我们靠观音四智，这就是净土中的三宝。啊，三宝是佛、法、僧。好，来看佛宝，光中极尊，佛中之王。啊，进修捷要里面，啊，无量寿佛赞，啊，无量寿佛甘露王，啊，都是及时给我们加持，给我们帮助。你一念，他的加持就到了。你不念，烦恼在啊，就好像自己拿了一把黑色的伞了，这个光都照不到了，自己把它挡住了，不是它没有。哦，所以无量寿佛甘露王，威德愿力难量，威德愿力难量啊！我们过去今生造的业重，不怕。只要肯上他老人家的大法船呢，他都让我们待业往生，给所有的业都帮我们捧起来了。因为那个船浮力很强，48愿力很强，不怕。洪明前称消灾障啊，好好念佛，万德洪明能灭众罪啊。化火灾为清凉啊！我们每天不会再陷在烦恼的火灾里面了、啊。化火灾为清凉啊！顺境阿弥陀佛，逆境阿弥陀佛。好人坏人都阿弥陀佛，不会陷到啊贪爱跟嗔恚的烦恼里面去了。啊，菩提心中皆佛光诸位仁者，你们准备皆佛光了没有？啊，哎呀，菩提心中皆佛光，福慧善根智障。哎，念着佛，念着佛，你自然法喜就出来，善根就起来了。啊，一向专念莫彷徨。阿弥陀佛可以靠了，无量寿经、观音四字可以靠了，不用彷徨。勤修戒定相，要持戒，心才能清净，心净佛土净。啊，信愿行三世资粮，苦海得慈航。大家上传了没有？啊 哦，资粮拿好了啊，信愿行，好、哦，三资粮具备了啊，苦海得慈航，万修万人去。啊、哦，南无西方极乐世界大慈大悲大愿大力接引导师阿弥陀佛。哇、哦，来看这个无量寿佛赞，很有味道啊。我们过年呢、啊，不要只喝茶，不要只品茶啊，要品无量寿经这些经句，法味很浓啊！啊，夏莲老编的这个净修捷要啊，那法味很浓啊。当然呢，也要品品自己过去这一年啊，你要把它品明白了，不能糊里糊涂。啊，你没把它品出味道来了，品出这个法味出来啊，你没品出来啊，明年这样的问题照样犯。你品出法味了，你就有警觉性了，你就会提醒自己，后不再造。这个品质啊，为什么叫茶禅真味啊？啊，古人
留下来这个茶道啊，哎，里面有道啊，我们不要，哎，先喝哪一种？哎，哪一种最贵？先喝哪一种？哦，这个都这样的心来品茶，我看品不了太多的味道。你要知道啊，一即一切呀，啊，那个茶叶呀，里面有乾坤呢，一片叶子里面有什么？有天地日月精华。你看有多少雨露，有多少这个早晨的露水，啊，有那个地方，啊。自然的这些树啊，甚至还有鸟给它下肥料，是吧？你看那个一个叶子后面有多少无量因缘，在这个叶子里面呢？哇，你品出这种味道来了，你就会很珍惜因缘了啊！喝这杯茶不容易啊，人生每一个际遇啊，每一个因缘都不容易啊。你会越喝越支缘惜缘呢，越知福惜福啊，越知恩感恩呢。哦，那你进一步啊，就懂得报恩、造福、造缘。好，哦，所以这个老和尚啊。提到了，啊，观音世智，我们怎样依靠？啊，这个要晓得哦。啊，佛法重实质啊，你不要这一品经读完了，赶快去请一尊观音，请一尊大势至。哦，当然请回来也好了，但更重要的要重实质哦。观音是慈悲心。我们对一切人、一切众生，能生慈悲心啊，就是观音。哦，那我们有没有念念为他人着想？那这个就是依靠观音菩萨了。哦，而且呢，他会加持你，因为你跟他同心了，感应了。所以我们要有慈悲哦。这一生跟你有缘的人等着你哦，啊，不要都推给老和尚哦，这叫慈悲哦。哦，那智慧啊是世智，啊，大势至表智慧，所以我们是依靠慈悲，依靠智慧，啊，我们处事待人接物啊要用理智，不要用感情。哦，所以我刚刚跟大家提到这五个人在家庭里面谁都不服谁啊，你不要又意气用事，还要去讲别人，要理智。你要掂量掂量有没有讲话的本钱，人家信任你没再来，你讲话。有没有心平气和？这是讲话的本钱哦。你不能心平气和啊！你一讲话，有时候反效果。现在人脆弱哦，你不够心平气和，有一点情绪传过去了，你就把他的自我感受啊调动起来。你后面讲的话再对啊，他不一定听得进去。所以，人都是欢喜接受你的，你接下来的话，他才能听进去。为什么要调剂人情，才发明事理？所以修行人呢，不能不顾及人家的面子。你顾及他的面子，他才欢喜，接下来他才容易接受。哦，你不能。我这个人很直哈，
我有话直说，这个就是只有自己没有别人，有话直说，那你就没有替他设想了。而且你今天说，哦，我有正极了，我有改造这些坏习惯了，你就能管人吗？不见得。你假如严以律己，又严以待人，你管也没用，人家还是避着你，避开你。啊，要能管而无管，无管而管，这叫真心。你管了，不放在心上。哦，你看严以律己又严以律人的人。他那个眼睛就一直盯着人家了，你有没有照我的话讲？坐啊，人家就躲着你了。啊，你时机点有了，提醒一下，你就没有放心上了。哎，你跟人家相处了，没有给人家压力，这叫管而无管，这才是真心。说而无说，无说而说。什么叫无说而说？无说就是你没有带目的啊。时节应缘到了，那真心很自然流露了，而不是我今天非讲他一顿不可。那你那个就不是无说了，你就不是真心无助的状态了。那个无说啊，那个无管，其实就是无助，就是真心。急，清净，啊，遇到缘了，急而常照，照就是起作用了，发挥了，哦，那发挥完了，嗯，他还是清净的，啊，你不能讲完别人呢，都一直盯着他，嗯，他接受多少啊？哎，那你的心都不清净了，哎，这些境界都是修自己的，不是修别人的。哦，所以这个清净，心能清净了，才能管人哦。哎，内不见己，外不见人，中不见所管之事，所讲之话，是谓三轮体空，是谓一心清净。哦，你看我们这个《了凡四训》的句子啊，用在布施上。用在劝人上，通的，哦，用悟性去学佛法，一即一切，那个原理原则可以用在一切处。好，今天时间到了啊，讲了一句，觉得还没讲完，我们下次再聊啊。好，谢谢大家。阿弥陀佛。